又到了吃桃子的季节，桃子甜不甜？其实呢，只要看桃子的三个地方就能知道了。方法学会了之后，不花一分冤枉钱。不管是什么品种的桃子，基本上都有两种情况，一种是自然成熟，一种是打了催熟剂的。如果是打了催熟剂的桃子，基本上味道非常的寡淡，而且呢，没有桃子的香甜味。首先看第一点是桃子的外表颜色，如果是外表颜色特别均匀，而且呢非常红的话，这样的桃子基本上是打了一些催熟剂的。正常成熟的桃子颜色并不会很均匀，一般正常成熟的桃子红的那部分基本上是阳光照到的地方，正常成熟的桃子吃起来才会有桃子的香甜味。所以我们在选购桃子的时候，一定不要选择整个颜色特别红的。颜色特别红的桃子吃起来虽然说水分多，基本上没有桃子的香甜味，而且如果是整个颜色特别黄的话，那是不正常的。除了看桃子的颜色，我们还可以看桃子的果蒂这里。果蒂的这个位置，如果是红色的颜色部分越多，证明这个桃子就越甜，成熟度呢就越高。果蒂的这个位置，如果是红色的部分比较少的话，证明成熟度不够，吃起来还是有点微酸的。特别是果蒂的这个位置，颜色泛青或者是泛白的话，这样的桃子基本上没有甜味的。桃子甜不甜，我们除了可以看这两个地方，我们还可以看顶部这里。顶部这个位置如果是比较凸起来的，这样的桃子证明是成熟度还不够。桃子种植的时间越长，它顶部这里的这个位置就会慢慢的消掉。所以我们在选购桃子的时候，尽量不要选购那种顶部比较尖的，顶部比较尖的话，证明甜度还是不够的。只要学会挑选，保证你挑出来的桃子一个比一个甜。方法学会了之后，记得分享给有需要的家人朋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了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